我现在也跟你们分享一个例子。我这个例子是不是条人，我是条鱼。所以你们，我看见你们的表情，大家都觉得很奇怪，头摇一下。其实我们长生鞋什么东西都可以调，在这六天的课程里，你们将会学习到，你会认识到很多东西都可以调。我就大略跟你们分享一个调仪的，就是说我本身经历的。因为在几年前我们搬了新家，我们旧家祠堂的仪当然也要一起跟我们搬过去。在我们搬过去的第二天，因为可能是水土水还是什么不适合还是什么的，还是他们不舒服啊，不适应 的关系，在烈日当空有一条，我看有一尺多的鲤鱼跳了出来之后，我看在那边蛮久了，整条鱼都硬了，而且它那些身上的那些粘滞啊，那个叫粘液已经撒满地的，整条鱼都很僵硬的。连我那天我孩子经过就看到了，整条鱼动也不动，他就赶快的喊我的太太。我的太太当然也是跟我一起学长生学，她现在也是在开学，帮大家开学的陈春元开学师。其实我家全部人都上过长生学，他们就赶紧的把那条鱼丢了在水里面，那条鱼就这样动也不动的往下沉下去，他们几个就隔空的在帮他调整。因为当时我在外面，我的一个儿子就赶快打电话，因为我当时去买东西，他就赶快打电话通知我说有一条鲤鱼跳出来动也不动了，你可以快点回来帮忙调整吗？当时我就把车转了回头，回到家里看到他们都很用心的在帮那条鲤鱼做调整。而我回来的时候，我就跳下去那个池塘里面，那个池大概有一米多深，我就把那条鲤鱼抓上来放在我的手，这样子就在调。他们也是隔空的在调，调了我看不到十分钟，那条鱼真的是有一点反应，我们还是继续的在跟他做调整。慢慢的那条鱼的反应越来越大，过后他就从我的手中这样的游出去了。那条鱼到现在有三年了，还活在我的池塘里。所以我们长生学的这个奥妙，希望你们在这六天里面能够好好的听，好好的学习，你们也会有一些你自己都不可思议的东西会出现。接下来几天还是会有一些义工会跟你们分享的，所以希望你们也能够用心的听讲。